美国两党党争近来火药味十足，这头在弹劾拜登的首场听证会上唇枪舌剑，那边在随着新财年支出法案难产，参众两院各走各的路，美国政府关门大吉，开始倒计时。当地时间9月28日，距10月1日新财年开始仅剩不到3天，美国白宫和国土安全部已下发电子邮件通知，要求工作人员为关门做好准备。但白宫新闻秘书让皮埃尔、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等白宫委任官员以及交通、执法等领域关键人员和美国军队将继续工作。就在同一天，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坚称众议院共和党人不会接受参议院提出的预算方案，但他表示边境安全资金或许是打破两党僵局的可能途径。尽管众议院28号晚通过了对美国国务院、国土安全部和国防部的拨款法案，但这对避免政府关门于事无补。美媒称，即便法案能及时生效，最多也只能维持部分机构运作。联邦政府关门危机已不可避免。美国现行的支出法案将于当地时间9月30日到期。这意味着，如果美国国会不能在10月1日之前达成协议，美国政府就将关门。鉴于当时形势，共和党控制的众议院和民主党控制的参议院必须在10月1日之前通过临时拨款法案，并让美国总统拜登签署成为法律，或者国会通过一项短期支出法案，让两党议员们有更多的时间进行辩论，以避免政府停摆。据《华尔街日报》和美联社28日报道，虽然联邦政府资金到期时间已所剩无几，但参众两院正在寻求不同的办法来避免关门的后果。由于每天都有成千上万的移民徒步穿越美国西南边境，移民控制仍然是确定美国政府10月1日开始的财政年度开支水平和政策的关键之一。麦卡锡28号上午对记者表示，边境安全可能会是打破两党僵局的议题，这将是避免联邦政府周末关门的最后一个关键努力。他认为，两党都对移民穿越美墨边境的速度感到担忧，这可能为他们制定一项短期协议，以确保政府在9月30日之后继续运作提供足够的共识。麦卡锡9月22日曾表示，他倾向于避免政府关门，但众议院共和党的强硬保守派实际上已经控制了局面。这些强硬保守派表示，不接受任何临时拨款法案，国会必须就全部12项拨款计划谈拢。但通常情况下，最早要到12月，国会才能将这些拨款计划达成一致。此前，麦卡锡提出的一项临时拨款案未能获得众议院保守派共和党人的支持，共和党内讧导致拨款案在众议院停滞，迫使参议院紧急采取行动，于26日出台了另一版本的临时拨款案，并将在28日进行一场程序性投票。这份法案旨在推进一项为期7周的拨款计划，将提供资金支持联邦政府运作至11月17日，包括为乌克兰提供60亿美元，为美国救灾提供60亿美元。这么做将让国会议员们有更多的时间解决下一财年预算方案的分歧。不过，麦卡锡表示将拒绝把这项临时拨款计划提交给众议院。美联社获得的一份电子邮件显示，美国白宫和国土安全部28日已经通知工作人员为联邦政府关门做好准备。接到休假通知的员工10月2日将有4个小时的时间做好善后工作。根据白宫的电子邮件，除工作人员外，白宫所有的委任官员都将继续在岗，其中包括幕僚长杰夫·齐恩茨、新闻秘书卡琳·让皮埃尔、国家安全顾问杰克·沙利文等其他高级官员。与此同时，美国军队和联邦工作人员，包括执法人员、空中交通管制员和运输安全管理官员，也将保持在岗，因为他们对于保护国家生命和财产至关重要。